观众朋友，就在今晚，我们看哈利跟梅根的英国王室纪录片，会掀起怎么样的王室风暴？妯娌、谎言、霸凌，还有什么更多的内幕呢？而当英国国王查尔斯带头出招之后，哈利跟梅根会不会把自己逼入了绝境，成了英国王室最熟悉的陌生人呢？没错，哈利跟梅根的纪录片哦，就在今天晚上就要在Netflix 出现哦。这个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事实上，这里面有隐藏的一个很重要的讯息。其实哈利在2年前离开了这个王宫之后呢，其实事实上有不断的想要打电话给他的父亲。那为什么会这么说呢？因为他的奶奶哦，曾经有接过他的电话，在他过世之前1年哦，接到哈利电话。那内容里面都谈到就是我需要钱，我需要钱，需要钱。当然奶奶是很高兴啊，接到自己的孙子的电话，当然很开心啊。可是不断谈钱的事情，其实让他非常的困扰，因为他已经其实也知道嘛，他年纪也大了，真的没有办法再供应哈利任何的眼钱。所以呢，他就跟哈利说：“你要不要打电话给你爸爸呢？”好，那当然你知道，就在这句话的时候，哈利直接回一句话说：“我的父亲不接我的电话。”那当然，就奶奶得了啊，当然就问查尔斯啊，亲王这个国王说：“你为什么不接你儿子的电话呢？”这个查尔斯也回答很直接 ：“I'm not a bank， 我不是银行啊，我为什么要不断的给他钱呢？”所以证明一件事，其实哈利可能真的没有钱哦。那当然，这里面有个很关键点是，他 email 有收，但电话不接。这个是什么美感啊？是的，查尔斯为什么只接 email？ 事实上不止如此哦，查尔斯也要求王室所有的人接到哈利的电话必须挂掉，只能接 email。为什么这么回事呢？因为 email 可以回嘛，哈，但是电话的时候就表示我们双方有联系，我也不知道你会录音什么东西，到时候是不是会爆料？我们是家人呢，你防我防成这样子，这个互信基础在哪里？荡然无存啊！这哪有什么互信啊？坦白讲过，这个互信的状况早就已经破裂了。事实上，你知道，我觉得查尔斯非常讨厌他的儿子哈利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那因为他释出了2段的这个所谓预告片，吸引大家来看嘛哦。那其中呢有个预告片呢是让大家觉得非常的奇怪，什么奇怪呢？就是哈利在开车，哈利在开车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表示我人已经在美国了。那这个预告片里面还特别谈到一件事情，我不想回想过去，因为怎么发生的我不知道。那画面呢就把它接到这件事情，就是梅根当嫁入到这个皇宫的时候呢，哇，很多人说凯特我爱你，怎么突然之间一切都变了呢？怎么会这样子呢？所以呢，这个哈利讲白了，其实你知道吗？这个王室是有阶级的，他们对女性是不保护的。接着画面就当然就知道他的戴安娜王妃当时被狗仔给追的状况，还有包括我们说的凯莉哭泣的样子，那当然还包括苏菲伯爵夫人被这个狗仔追的画面。他说一句话说：“你不要期待这个王宫会保护女性，这是不可能的。”你没有相信，你没有看到我的 Netflix， 你不知道整个王宫的全貌。我现在让你们知道这个全貌到底怎么回事呢？所以上周4的时候呢，他们就首支预告出来的时候呢，而且你知道他每次放这个预告片哦都有意思的哦。像他上次放这个预告片的时间呢，正好就是威廉王子访美的时间，他放了这个预告片，就是说你看威廉王子来美国喽，但事实上你知道背后是我们的沧桑，是我们的哭泣呀。好了，那到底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事情来发生呢？其实我跟你讲啊，这个很多媒体呢也不买单啊。为什么不买单呢？话说回来，因为他要揭露的事情是英国王室的一些见不得光的事情哦。可是呢，我们知道哈利非常讨厌狗仔。哈利为什么非常讨厌狗仔呢？是因为凯特常被跟踪，然后加上以前的妈妈这个戴安娜王妃的事情。但是你说你要拍这个，你也拍正确一点点。来看这画面，哇，很多记者拍相片，有没有？好像是要追踪哈特。对不起啊，这画面不是，这是什么呢？这是 J.K. 罗琳，也就是当时哈利波特死神的圣物，当时记者要追踪 J.K. 雷琳的画面，他把它夹过来了。你给狗倒菜兜，你为了营造狗仔在追拍的画面，结果你根本拿的是别的。这是哈利波特的作者人家众香呼涌的画面，你搞什么啊？然后他要去丑化这些狗仔。好，当然故事并没有结束。我们知道 Netflix 呢，这个释放这些画面里面呢，其实有一个画面让大家非常的在意。这个在意是什么？来看一下，就是梅根哈利手牵手进白宫，进这个我们说的白金汉宫的画面。基本上这个画面呢，一定有人拍它，就是带有摄影师。可是女王曾经规定一件事情哦，说你如果今天要进到白金汉宫拍画面的话，你一定要经过女王的同意。可见女王根本没有同意，她也没尊重女王。事实上你知道不是？所以你偷渡了纪录片的记者，当时你就想靠
拍纪录片牟利、炒作王室的话题，把所有王室的人，包含你祖母、当时的女王都蒙在鼓子里，结果偷偷潜进来拍了这个超杀的背影。没错，而且事实上它不止如此啊，还公布了一些你不能公布的画面，包括说比利时套房跟1844套房，还有员工办公室里面所办的活动，这些都不行。那很明显的事情，他早就已经决定要揭露白金汉宫里面讯息，所以这是王室说了，你真的是心机哦。你看，不惜一切代价炒作原生家庭，王室王宫对他来讲，只是炒作拍片卖钱的素材而已啊！没错，所以12月6号他去参加了一个反歧视的活动的时候呢，记者也不客气了，他直接问一句话说：“你是为了钱出卖你的王室吗？”直接问得很白，那你是怎么样？你是要伤害家人吗？就你知道吗？哈利还说一句话说：“你们问题真多啊！”所以但是不耐烦了，他非常不耐烦。但是记者问的问题是真的啊，你真的是为了钱？你看就是画面，你问题太多了哈。但是，请这个注意这个画面啊，穿这个梅根穿的衣服也很特色。等我们来谈这件事情哦。好，那当然你知道，其实你知道这次 Netflix 的这个拍摄，你知道他拿多少钱吗？1亿美金，是不是？一切都是为了钱，跟你的原生家庭开撕，然后在这个荧光幕前把自己营造成霸凌、谎言、狗仔下的被害人。我们回头带你来看，衣服会说话呀。没错，事实上我们知道12月5号这是一个。英国很重要的日子，因为威廉凯特呢，他们特别已经到了这个美国来做访问。那当然，这个情况下呢，事实上大家都关心到，就是这个凯特他穿的什么衣服，他那一袭蓝色的装扮，你看就这画面上面的露肩的，当时整个社交圈为之惊艳哦。结果这个讯息出来之后呢，被谁注意到呢？被梅根注意到了。所以梅根呢，在接受反种族歧视画面这个活动当中呢，他更厉害。你注意哦，他的肩露的比海特还要更低，而且他穿的这衣服是 LV 的白色露肩礼服，意思我就是要跟你凯特 PK。哇，心机到这里也是，我就是死磕你了。你穿什么，我要非常类似，而且要穿的比你美，而且颜色不一样。而且他一直追踪他哥哥的行踪。我们知道，其实他哥11月30号就到了美国，要参加12月5号的这个活动。是。那一天，当然媒体一定会追踪这个就是威廉嘛，因为他是国王子嘛哈。但是你知道吗？那理论上这画面都应该是威廉凯特哦。结果没想到呢，有一个画面被 PO 出来，这个 Twitter，这 Twitter 是一个非常可爱的小朋友，他是谁呢？是雅契。那你去看报的人是谁？报的人是梅根呢？对，那我知道，其实啊，雅契以前最多只有侧面哦，他从2019年出生的时候就有侧面，从来没有正面哦。那当然，这画面是一个教授给播出来的。可是你知道吗？下面刷一排，就上面的新闻是报的是这个威廉到美国嘛哈。但是下面所有的讯息都是心机这么重啊！今天是威廉到美国访问的行程，结果你用雅契一爆，抢光所有目光焦点。雅契是太可爱，她眼睛大大的，头发又卷卷的，当然这个动作就出来了。可是你知道吗？那我就问一下，王室对于所谓这一次 Netflix 的讯息到底什么态度呢？是他们态度很冷静，包括查尔斯国王他也安排了一连串的活动，完全没有作声。王室对这个事情也不回应，他们的说法是说，这不过就是一个穷途末日秀，我根本不需要在乎这件事情。邀请您一起加入57爆新闻会员，跟俊相一起挖真相。